觉得认识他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，就是说，因为他真的是一个很棒的人，他非常照顾每一位他所认识的朋友，他都非常真诚的去待人。那我相信他的才华大家也都看到了，然后他的做人处事真的是我们的榜样跟典范，所以我真的觉得。今天看到那么多朋友来看他，我也是觉得很感动。然后刚刚就是也来看看 Dino 哥还有他的家人，请他们要保重身体，然后不要过度伤心，因为我相信鬼哥也不希望看到大家这么样的悲伤，这么样的难过。怎么说呢？就是我觉得他不希望我们这么的难过，但他一直都是我们很尊敬的哥哥。然后刚进滚石的时候到现在，就一直是他照顾着我这样。那刚刚就是跟他说辛苦了，然后我们会把他的精神给传承下去的。就是我刚刚心里面的想的，就是希望鬼哥在另外一个世界过得好好的。我相信他会的，因为我觉得他在这个世界上做了那么多美好的事情，让那么多人怀念他。我们会继续努力，在我们自己的岗位上做出最好的。所以我刚刚就是主要是希望鬼哥一路好走。其实感谢鬼哥对新人一直都很照顾，然后对我们都是非常的好，然后教我们很多事情，在每次在节目上遇到，然后不管是私下还是在节目上，都是非常的，对，我觉得就是我们希望可以把它传染给我们的那个正能量，然后继续再传给大家。对不起哦，对不起，来，对不起。化悲愤为力量，期待更好的成绩。好，谢谢。给我跪下，给我跪下。剩下的朋友要坚强，还有本事，加油！